过这样2年的时间，我们越来越成熟。好，有人陪你，这是一个旅程。希望这个旅程你虽然你有时候不懂、不明白，就像你不懂传道永远搞不懂为什么明天太阳会出来，但是我只要相信就好了。好，那这个就是让我们知道，这宇宙中会有一位上帝。好，那这个上帝，我们就讲，我们人是真的很有限嘛，我们怎么样子去了解？我们我们只能用很短的有限的能力去认识这一位全能的神。我们真的是因为神呢是灵。他看不见，我们只能用我们看得见的去诠释、去认识他。我们越多的认识他，我们就对他越有智慧。刚刚讲到已经讲了。我们越多认识上帝，我们就越有智慧。好，那也就是说，我们呢对这个信仰，我们可能说，我们看得见的要去推论的看不见的，一定没有办法很完全嘛，哈。所以我们就刚刚讲，要越多的认识上帝的属性。好，可不可以麻烦直接帮我跳到10几页？好，那10几页，16页吗？刚才小爱，麻烦再跳下一个，直接就跳到那个页。好，就是有一个轴线。好，我们呢，就是其实我们是希望透过影片、大自然，因为上帝所启示2本书，我们每天一定要看，就是圣经跟大自然。所以我们透过影片、大自然，我们来认识这位上帝有多么美好。那我们也讲到透过电脑，电脑的这个被造，好，我们来了解我们原来造他的人是美好的，是要祝福人的。结果我们人呢，自己骄傲，就写了很多的程式，好，结果呢，让我们怎样被这些程式中毒了啊？那因为人自私自利自义，于是让我们就跟神越来越远离啊。好，那所以我们需要拯救，这个拯救是神。好，那你会说传道，你讲什么我都听不懂呢？为什么我需要拯救？为什么我需要拯救？传道刚刚有讲，我们人因为自私自利，所以让我们不平安，让我们不快乐。你看看你身边的人就好了。我们就是自私自利，所以让我们没有得到那个原来的美好。那么上帝呢，就让我们跟上帝远离了。于是他需要来拯救。怎么样来拯救呢？本来是我们该死的。他替我们死，怎么替我们死？他把他自己的独生儿子这样降世在这世上，从最小的马槽出生，慢慢长大，被钉十字架，而且他是没有罪的。他替我们死，我们才能够再次跟上帝和好，再次打通这个我们跟他的关系。那这样就是他替我们死，他拯救我们，使我们不用落在那个被审判，在那个罪恶永湖那个火湖里。好，你可能不了解，说传道，我真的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没关系，这是一趟旅程，你只要愿意相信耶稣，耶稣基督为我们死，他死在十字架上。只要愿意说，我愿意相信。主，你在十字架上替我死，我如今有机会可以重新再来，因为你救我，让我有全新的我，让我重新开始的机会。我们要来看一个影片，好，这个拯救是让人心疼，这爱。爱到心痛，你相信吗？有人还在我们是罪人的时候，我们人生旅程，我们坐这趟火车，我们在那火车旅程上，还做尽所有的坏事，但是有一位上帝，他爱我们，甚至将他的独生儿子降世为我们死，替我们死，我们值得吗？我们还是罪人的时候，如果你相信，这是今天
做最好、有智慧的选择。如果你相信、愿意接纳耶稣成为你的救主，本来是我们该死的，但耶稣基督替我们死，他是用重价救赎买赎的，使我们得以你的罪得以被赦免，我们得以跟上帝来和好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接受耶稣的救恩，也包括了悔改的心意跟行动。悔改的真正的意思就是回转，就我往前走，停止，而且我要回头，因为神在那边，而不是一直走，一直走去。哈，那回转就是停止，然后回转。啊，传道开车啊，从那个练习开车，从那个台中那边那个高铁那边。哇，开得好高兴，一路畅通。那对面的车道都是人啊，我们好高兴，越开越高兴，因为我们要去那个嘉义，哇，开得好高兴。然后从台中以后就到哪里？到那个那个龙井，然后好高兴，又到那个什么到那个是哪里啊？就是通宵，哇，好高兴哦。结果怎样？开越快越离目的地越远，因为方向错了。亲爱的大家，快有用吗？越快越远，我走错了嘛？好，所以你快不塞车，要跟目的地要有关嘛？哈，好，来，那我们基督教的这个告白就是在讲相信，我们要悔改，这是上个礼拜我们讲的哈。那所以我们就要加入教会里面，我们就彼此来扶持。这是我们今天啊，我们教会就是上帝子民，我们有团契关系，所以我们这边就讲到我们有敬神爱神。我们要天天读经，常常祷告，这个都跟今天传道讲道都已经讲了，所以传道一定要找时间讲这个见证。可以帮我用那 PPT 吗？倒数第3章。好，传道这个礼拜有机会去那个不要录影了，